一番学美食，河北省秦皇岛市。啊，5块钱一杯，我7块钱给你了啊！来到山海关吃的山海关老冰棍，还论杯卖的，用什么都不用放了吗？不用，就这样直接吃了。这是你该考虑的。啊，来到山海关就是吃山海关的老冰棍，5块钱一杯，有点贵了。这个是1块钱一根的辽宁的老冰棍。要说哪个好呢？这个奶油味比较多一点，这有奶味，这有啥没有？没有奶味，奶味少。尝尝嘛，是吧？咱不没吃过吗？啊，就那搞杯是那个可乐，到里面我晃一晃，这喝着爽哎。Nice。它这个就跟别的味儿不一样，要不然它怎么是山海关的老冰棍呢？所以它必须跟别人不一样。你有奶油，我没有奶油也行；你奶油重，我奶油轻也行，反正这个味儿。这个整体这个冰棍儿，让人吃什么感觉呢？我们吃那5毛钱的一个老冰棍儿，知道吗？都是小的时候的老冰棍，还是那个味儿。这5块有点贵了，这是。味儿吃法还是那个吃法，就是来尝尝鲜嘛，对吧？人生百味各有不同，生活不凡开凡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